一样，在庙街靠做小姐为生。两个苦命的人彼此依靠，渐渐互生情愫，成了一对患难情侣。虽没有钱买大鱼大肉，但只要两人能围在一桌吃上东西，便能产生幸福感。然而，这种生活很快就被打破。第二天，盲会的老大，也就是和核心大佬乐哥，因昨天发生的事与何连胜的老大光头谈判，光头帮派的毒品生意亦在盲会的指引下被警方捣毁。他自然不会放过乐哥，后者的手下非主流出言不逊，光头直接拾起酒瓶砸了过去，双方剑拔弩张。我小弟现在头也被你打破了，彩头你拿了。如果要玩，我阿乐的人可以铲除你，到时候大家没钱赚。没饭吃。乐哥不想得罪光头，将盲灰交给对方处置。可怜的盲灰遭到光头手下的毒打，眼见对方下手越来越重，盲灰找准机会掀翻桌子跑路。不服气啊？不服气，今天晚上搞定他。